我有一个疑惑，感觉熊猫都长得一样，你怎样分别不同的熊猫？我们看熊猫的，就是看人一样，是从它的五官区别它。你看走过来那只熊猫，它的鼻梁呢有个小点；第二只，它的头圆一点，它的耳朵向中间集中竖起来，就像兔子一样；第四只，它的鼻梁就要相对于其他的就要稍微方一点，它的毛发要黑一点，亮一些。它们有名字吗？它们有名字，第一只叫一家，然后第二只圆圆的那个叫麒麟，第三只叫田可，最后一只叫川川。川川，对，那个吃的川川吗？不是是那个汶川的川。